是啊，这个造型好漂亮，是吧？对，很漂亮。你知道吗？这个长崎呢可是日本三大夜景之一哦。真的哦。而且这个夜景这样看上去，哎，特别的不一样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长崎呢它是三面环山，然后一面是海，所以这个房子呢都是这个往上堆叠的盖的。所以呢，晚上打灯的时候就比较有层次感哦。好立体耶，它这样子显示上去的。对，所以也造就这个长崎成为日本三大夜